这是一种没有视觉的怪物，听力却异常灵敏，只要发出一点声音，就会被其猎杀。此时的人类已经被屠杀殆尽，昔日喧闹的小镇成为了寂静之地。幸存下来的一家人来到空无一人的超市寻找物资，他们只能踮着脚尖行走，生怕发出一点响声。为了不发出声音，相互之间的交流只能用手语。临走前，父亲看着小儿子，神情突然紧张起来。他小心翼翼地从小儿子手上拿过飞机，将飞机电池取了下来。而就在临走时，姐姐却偷偷将飞机给了弟弟。转身离开后，小儿子偷偷地拿走了电池。为了降低噪音，一家人光着脚丫走在了铺好的细沙路上。小儿子慢悠悠地走在最后面。当他们走到一座桥时，一声刺耳的电动玩具声响起，父亲的表情瞬间凝固，母亲惊恐地捂着嘴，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父亲放下大儿子，加速奔向小儿子，同时奔来的还有潜伏的怪物。最终怪物还是先了一步。经历了这一次，一家人都更谨慎起来，吃饭也只能用树叶来包着，墙壁贴满了报纸。这一切都是为了降低噪音。然而妻子也再次怀孕，在这种状况下生孩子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。为了以防万一，他们提前做好了氧气罩和一个自制隔音的木箱。这天晚上，姐弟俩在玩耍，不小心碰到了煤油灯，父亲赶忙扑灭了大火，但声响还是引来了怪物。幸亏2只老鼠出现，吸引了怪物的注意，老鼠瞬间被怪物杀死。为了拥有听觉障碍的大女儿，父亲每天晚上都在研究助听器，他想让女儿听见外界的声音，当危险来临时，他就能听见。一家人为了能生活下去，必须外出补充食物。父亲带着儿子来到一处瀑布，在这里，嘈杂的水流声覆盖了声音，他们可以自由大声地说话。这边女儿也独自一人出了家门，她来到弟弟出事的地方，将一个小飞机放在十字架前。家中只剩下妻子一人，她拎着一个麻袋上楼梯，一个钉子却挂住了麻袋，她使劲一拽，差点滑了下去，然而钉子也被拉了起来。天色渐黑，父子俩在经过一处废旧的房子时，他们隐隐觉得不安。突然旁边出现一个老人，身旁躺着他的妻子，很显然是被怪物袭击了。老人一脸绝望的表情，父亲示意他不要出声，丧妻之痛让他绝望地大叫起来。父亲抱起儿子狂奔，他们躲在了一棵大树后。老人大声地喊叫，引来了怪物。父亲捂住儿子的嘴，示意他不要出声。怪物很快被吸引过来，老人被无情地撕碎。此时妻子这边肚子却突然疼了起来，她发现自己羊水破了，孩子即将要出生。她慌忙地来到地下室，一个不注意，直接踩到了钉子上，玻璃相册也摔碎在地，发出了剧烈的声响。她忍着剧痛，不敢发出一丝声音，将钢钉硬生生地从脚底拔出，随后打开了屋外的警示灯。怪物很快出现在楼上，她找到了一个闹钟，临盆的疼痛让她无法站立。她固定好闹钟，躲在一旁。怪物循声来到地下室，闹钟准时响起，怪物扑了上去，妻子趁机躲进了浴缸中，身下血流不止，每呼吸一下都会牵扯着窒息的疼痛。回来的父子俩发现了亮起的警示灯，他们知道怪物已经入侵。父亲让儿子去点燃提前放好的烟花，随着几声烟花的巨响，妻子再也忍不住了，直接大声叫了出来。父亲拿着枪焦急往家跑，女儿也听到了动静，立刻开始起身回家。当父亲赶到浴室，却只看到了一滩血迹，他开始绝望，以为妻子已经遇难。突然一只手拍在玻璃门上，原来妻子抱着婴儿躲在了里面。他将虚弱的妻子抱进了地下室，但是婴儿的哭声依然会引来怪物，他只好给婴儿戴上了氧气罩，并放进密闭的箱子中。随后动身寻找2个孩子，着急的他并没发现水箱正在漏水。儿子在回家时，却听到旁边有怪物的动静，他赶紧往玉米地里跑，却撞在了拖拉机的轮子上，晕了过去。此时大女儿也赶到了这里，怪物出现在她背后，由于大女儿失聪，却听不到一点动静。突然耳朵上的助听器发出了刺耳的噪音，噪音同时也让怪物难受，转身迅速消失在玉米地里。在玉米地里，他找到了弟弟，他们躲到了粮仓的顶部，升起了火堆，希望父亲可以发现他们。地下室里渗透的水将蜡烛熄灭，感觉到异常的妻子醒来，发现水已经快灌满地下室，装着婴儿的木箱浮在水面上。而此时怪物就在不远处，水流声引来了怪物，妻子小心翼翼地踩到水里，抱起婴儿退到水流后，来掩盖婴儿的哭声。当怪物慢慢向着他们走近时，突然一阵声音吸引了怪物，怪物转身就离开。原来是躲在粮仓上的儿子不小心掉进了粮仓中，大量的玉米让他越陷越深，一个肛门突然掉了下来，随后大女儿也跳下来，她将肛门推向弟弟，弟弟抓住了肛门，姐姐却陷了下去，眼看着就要窒息，弟弟一把将她拉了上来，一番挣扎后成功把怪物引了过来。危急时刻，大女儿的助听器再次发挥了作用，发出刺耳的声音，让怪物难受无比，他直接撕烂粮仓，仓皇而逃。姐弟俩趁机逃出了玉米仓，他们碰到赶来的父亲，3人相拥而泣，危机似乎并未解除。怪物再次来到他们附近，父亲赶紧让姐弟俩
躲进汽车里，自己拿起40米长的斧头。怪物突然出现在头顶上，手一挥将他扇出了几十米远。儿子看到这，急切地喊了声，叫声却引来了怪物。怪物疯狂用利刃厮打着卡车。父亲看着摇摇欲坠的汽车，想要救出孩子，他只有一个选择。父亲向儿子女儿做了告别手语，随后儿子则趁机放下了汽车手刹，车子顺利滑到了房子附近。此时已经快天亮，母亲来到门外接应，他们回到了地下室。女儿看到桌上摆满了助听器，她明白了父亲有多么爱自己。母亲突然举起枪，怪物在身后步步逼近，她在搜索着他们的声音。女儿突然想起，怪物似乎惧怕助听器的噪音，她打开了助听器，刺耳的声音再次响起，怪物被吓得双腿发软，不断地往后退。女儿发现桌上有一个麦克风，她索性将助听器按在麦克风上，放大的低频声音让怪物失去了行动能力。母亲也明白了过来，举起枪，一枪将怪物爆头。然而一切还没有结束，他们望向监视器，更多怪物往这里赶来，但他们并不慌张。此时怪物已经成为了他们的猎物，他们已经找到了怪物的弱点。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是一部口碑炸裂的电影，全程紧张到让人窒息。简单的几句对白也将紧张气氛推向极致。而续集《寂静之地2》也即将上映，你敢带着爆米花去看吗？